来序幕哦。好的，那么接下来要为现场所有的贵宾介绍我们两队今天所排出来的先发阵容。首先有请富邦悍将全体队职员至一垒边线列队。 接下来有请我们主队乐天桃园队的教练团以及非先发选手至三垒边线列队。来很久了。等下不是要站起来？坚持。看，昨天这样跌，不就是因为他要飞吗？今天也没来。好的，首先为各位介绍这个富邦悍将所排出来的先发阵容。首先为各位介绍富邦悍将总教练彭一中彭总教练。他买东西不知道，他还讲他昨天买，这样应该有20块。 接下来为各位介绍第一棒游击手背号22号李宗贤。我不知道买几张啊。第二棒投手指定打击69号张敬德。第三棒左外野手28号高国辉。 第四棒三垒手5号蒋志贤。第五棒右外野手98号高国林。第六棒一垒手46号范国成。小碗的是小碗的。第七棒二垒手35号王振堂。 是挺菜，对，然后他是男生来的。第八棒中外野手29号申浩伟，小碗加价。第9棒捕手8号方克伟，找个人，然后去吃个水。富邦悍将的先发投手39号罗力。好的，紧接着为大家来介绍的就是我们主队乐天桃园队今天的飞行人物派遣单。 这样就是那边，应该是3次好像。首先为各位介绍，带领乐天桃园挑战4连霸，任务继续。
巨美武器。有请现场的贵宾，请播报。唱国歌。请坐下。感谢各位陪唱我们的贵宾。我发现一件事情，我觉得今天我们跟乐天桃园队的这个主场球衣好像非常的不一。对，没错。觉得哪里不一样？这是好像今天首次亮相，对不对？对，没错。我觉得这个配色好像很似曾相识的感觉啊！我知道了，是不是跟我们空军今年度人气最高的泳衣高照机的配色一模一样？没错，我们乐天桃园队今年首度亮相的主题球衣“勇敢之鹰”，就是以战斗机的色调为主轴，搭配我们空战的符号，就是要向我们空军的新伙伴勇鹰，向我们全国军的同仁来致敬。今年泳衣加入我们空炮的行列。那今年呢，阿宁他的亮点不止这一件勇敢之一的球衣哦。那为了宣扬国机国造、国建国造的理念，所以像是现场官兵还有眷属身上穿的这一件红色的加油 T， 上面也有今年国军最热门的鱼炮甲车沱江军
们丢场。